吴青峰回应传闻，论苏打绿与五月天，以及两位好词人。近日有人不断爆出台湾乐队苏打绿即将解散，主唱吴青峰将单飞的消息。面对这些消息，吴青峰终于忍不住开口回应，控诉造谣者的行为，同时力破苏打绿解散的谣言。今天，我们就一起起看看台湾最好的两大乐队，以及两位乐队灵魂的作词人。维瓦蒂计划。要说苏打绿，就不得不提维瓦蒂计划，这是由苏打绿发起的一项大型音乐项目，以四个季节、四座城市、四种情绪、四张专辑，在保持苏打绿音乐特质基础上，进行跨国音乐合作，融合不同的音乐元素。这个项目的名称灵感来源于18世纪古典协奏曲之父安东尼奥·维瓦尔蒂。目前，苏打绿已经成功完成了维瓦蒂计划，已发行于2009年5月的春日光，2009年9月的夏狂热，2013年9月的秋故事，2015年11月的冬未了，以6年半的时间打造了四张质量非常高的原创专辑。春日光专辑所要呈现的城市是台湾台东，曲风是民谣。夏狂热呈现的城市是英国伦敦，曲风是摇滚。整张专辑的制作 MV 拍摄均在英国完成。秋故事呈现的城市是北京，曲风是流行，并且除主唱吴青峰外，乐队其他成员均参与词曲创作。冬未了呈现的城市是德国柏林，曲风是交响乐，这是苏打绿第一次与柏林60人交响乐团共同打造一张古典与现代融合的原创专辑。吴青峰之于苏打绿，毫无疑问，主唱是乐队的灵魂，尤其会创作的主唱更是主导住整个乐队。但吴青峰特别讨厌这种说法，在当年苏打绿获得金曲奖最佳乐团时，吴青峰说，苏打绿不是吴青峰，苏打绿不是一个人的，是我们乐队所有人的，是我们在一起才有了苏打绿。但不可否认的一点是，苏打绿 95% 以上的词曲创作均由吴青峰完成，像苏打绿代表作《小宇宙》《小情歌》《无与伦比的美丽》《我好想你》等均为吴青峰所写。吴青峰歌词手稿。吴青峰的词与其说是歌词，莫不如说是诗。他细腻的情感表述与极具新意的用词，让整个歌曲非常受青年女性的钟爱。譬如迟到千年中的只言春天，破碎秋千，迟蹰不如停止抱歉，再过秋天烂了蜿蜒，红灯你搁浅，喜欢寂寞中的如今故事发展成就一个我，学会了生活能享受寂寞，剧烈的语言变成温柔，又带来了什么？若是不曾走过怎么懂我好想你中的开了灯
眼前的模样。偌大的房，寂寞的床，关了灯，全都一个样。心里的伤无法分享，梦想、热血、青春、五月天。作为台湾摇滚乐队中在商业上最成功的代表，五月天毫无疑问是华语乐坛演唱会票房最高的乐队。2017年，五月天人生无限公司世界巡回演唱会共计71场，横跨亚、欧美三大洲，并且在日本东京武道馆、美国纽约麦迪逊花园等世界知名场馆爆棚演出。从1997年出道至今，五月天共计发表第一张创作专辑《爱情万岁》《人生海海》《时光机》《什么孩子都在跳舞》《为爱而生》《后青春期的诗》《第二人生》《自传》九张创作专辑。五月天一直以梦想、热血、青春为歌曲的主题，像早年的憨人、倔强、孙悟空，近些年的顽固、成名在望、任意门无不是其中的代表。五月天连续三天北京鸟巢演唱会，场场十万人坐满了现场，对住台下说，五月天第一次来北京，当时台下只有40人。我知道你们来自五湖四海，有人坐了两个小时的地铁，有人坐了几个小时的飞机，有人坐了一整天的火车。五月天和你们一样，为了相聚在这片天空下，我们走了十年。阿信之于五月天。跟苏打绿在创作上不太相同的是，五月天的每一张专辑几乎需要全员去写歌，阿信跟队长怪兽的比重要大一些。但其他团员也实力俱佳，当年金曲奖最佳单曲《诺亚方舟》就出自贝斯手玛莎之手。不过有一点，五月天的所有歌词均由主唱阿信完成。阿信不光写词，也写散文，他曾发售《摇滚诗的诞生》与《转生》《浪漫的逃亡》等书籍。除此之外，毕业于台北实践大学室内设计专业，之后留学日本东京深造设计的他，创立了全球最著名的街头潮流品牌 Skate Mirror， 并在台湾、香港、上海、日本东京开设多家店铺。2011年，阿信在上海举办了一克拉的梦想个人设计展。阿信是酷爱日本文化的人，五月天的专辑几乎都在日本进行录音与制作，并且五月天在日本发售了 Dancing Dancing Do You Ever Shine 追忆等多支日文单曲，且参与日本王牌音乐节目 Music Station 的录制。